这部影片让我开始怀疑世界究竟是真实存在，还是真的只是生存游戏《地球 Online》，因为它用一种颠覆认知的方式，完美的解释了科学界始终都无法证实的曼德拉效应。而曼德拉效应指的就是那些现实中从未发生却真实的印刻在我们记忆里的事情，比如《西游记》里的车迟国斗法究竟有没有下游锅那一段，小叮当的当字到底有没有口字旁，《爱我中华》这首歌唱的究竟是56个民族还是56个星座。 又比如，男人清楚地记得女儿童话书的名字里有一个"E"的单词，但现在那个单词却变成了 A。好奇的他赶紧询问自己的小舅子，可他给出的答案也是和自己一样。不信邪的他又打开了电脑，才发现不只是他们两人，很多网友的印象里那个单词就是E。而如果仅仅只是这一件事，那或许还称不上诡异。可到了第二天，山姆又在冰箱上的一张照片上发现了不对劲，他清楚地记得当时他们一家三口拍照的地方明明是科技馆，但现在照片上的背景却变成了天文台。 他试图向妻子求助，可妻子却只觉得他是在悲伤过度之下记忆错乱了，因为就在不久前，他们唯一的女儿发生意外不幸去世了。那是在他们一家三口在海边游玩时，女儿为了捡回掉进海里的玩具熊而不幸被海浪卷走，这让原本幸福的家庭就此破灭。极度自责的山姆也因此陷入了巨大的悲痛。可面对着这接二连三的诡异事件， 身为资深程序员的他，并不认为这只是自己的记忆错乱，于是他又试图在网上寻找真相。很快，通过一番查询，他也了解到了所谓的曼德拉效应。可不管是网友还是科学家，都没能对其做出权威的解释。可越是这样，山姆越是觉得不对劲。这种雾里看花的感觉让他逐渐开始怀疑世界的真相。而他在其中又接连找到了更多足以论证的漏洞。大富翁的脸上从没有戴过眼镜，女儿的玩具熊上也从来就没有长过尾巴。他想让妻子也明白其中的问题所在。 然而，妻子却认为他已经疯了。也就在他也逐渐开始怀疑自己时，他突然在网上听到了一个名叫福克斯博士的名字。他所论证的课题正是曼德拉效应。可让他诧异的是，不管是博士的资料还是他的研究视频，全都被莫名的屏蔽了。好在身为资深程序员的他技术过硬，在绕过系统的限制后，他也终于看到了博士的研究成果。原来，在他的课题报告中，他认为整个世界都是虚拟的。 世界上所有的一切，包括人类，都只是由代码组成，而所谓的曼德拉效应，本质上而言就是程序出现的 bug 而已。然而，正当山姆听得入神的时候，视频却莫名出现了卡顿，接着更是直接弹出了禁止访问，仿佛有一股神秘的力量在刻意的阻止着这一切。见此情形，山姆立马找到了博士的联系方式，并录制了一段向他求助的视频。在始终没有收到回复后，他干脆就杀到了学校，直接在路上拦住了博士。可博士在听到他的来意后，却毫不犹豫地拒绝了，仿佛他也有什么难言之隐一般。尽管失望，但山姆也并不打算就此放弃。 他又直接堵到了博士的家门口，央求着博士能够解答他的困惑。眼看他如此执着，博士最终还是对他坦白了自己的研究成果。原来，在他的大量研究计算下，他发现整个世界其实就是一个超大型开放游戏《地球 Online》，不管是宏观世界的宇宙天体，还是微观世界里的量子纠缠，其实全都是由代码演算而成的程序。听到这里的山姆在震惊之余，随即也提出了他的质疑。 如果这一切真的只是程序生成，那究竟需要多庞大的计算机以及多恐怖的算力，才能运行得了这宇宙内的一切呢？博士继续跟他解释道：“其实地球 Online 和其他游戏本质上都是一样的，它只展示我们所观测到的场景和事物，那些我们视线之外的世界，系统也就没有加载出来的必要了。这样，在减少运行内存的同时，也能让它所展示出来的一切更为流畅。”山姆随即又提出：“既然是这样的话，那就说明运行地球 Online 的程序，那就很有可能会导致系统出错的概率增加，这样也代表着他们能够以此来改变世界了。可前提是要有一台足够强大的量子计算机才能做到这些。”博士没有回答他的这个问题，而是直接带他来到了学校的研究室。这里摆放着他最重要的研究成果，全世界最为强大的量子计算机，也是他的资料和视频之所以被屏蔽的原因，因为他已经以此窥探到了世界的真相。可就当他刚准备跟山姆演示时，研究室的管理人员走了进来。 他没给博士解释的机会，直接就将山姆赶了出去。而尽管没办法实验，但博士还是将连接到地球 Online 的代码告诉了山姆。毕竟在他看来，没有量子计算机的山姆是不可能连接成功的。可他还是低估了一位父亲的决心。回去后的山姆辗转难眠，他意识到既然曼德拉效应是系统的 bug， 那他是否也可以通过修复 bug 来让女儿复活？抱着这个想法，他利用博士给到的代码，再结合自身多年的游戏开发经验。 先是成功的开发了一套修复 bug 的程序，接着又硬生生的用家里的普通电脑撕开了系统的后门。做完这一切后，他开始焦急的等待了起来。到了第二天，半梦半醒的他刚走出房间，就看到了让他难以置信的一幕：只见女儿就这样突兀又自然的坐在了客厅，仿佛之前的悲剧从没有发生过一样。他颤抖的询问妻子是否能够看到女儿，因为他害怕这美好的一幕又只是他的幻觉。直到妻子诧异的问他是不是做噩梦了，他才意识到他竟真的成功了。就这样，山姆一家再次回归了往日的幸福。
过去的悲剧也彻底成为了只留在他记忆里的曼德拉效应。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命运馈赠的礼物在一开始就标注好了价格。在他篡改之下的世界，蝴蝶的翅膀也开始悄无声息地扇动了起来。先是他周围的物品开始出现了裂痕，再是温柔贤惠的妻子突然变得暴躁易怒，甚至咆哮着对着女儿说她不应该出现在这里。缓过神后的山姆终于意识到，这一切都是因为死而复生的女儿打乱了整个程序，害怕系统会因此自动纠错，山姆只能赶紧向博士寻求帮助。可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博士的妻子却告诉他丈夫早在两个月前就已经去世了。听到这里的山姆愣在了原地，这显然代表着系统的纠错正在加快，因为他明明昨天才和博士通过电话。而在看到手里的玻璃杯也莫名出现了裂痕时，山姆瞬间就萌生出了一个更加大胆的想法，他决定重启整个世界。于是回到家的他第一时间就编写出了递归程序，并在自己的行为上做了一个微乎其微的改动。等到了第二天，他就带上程序来到了博士所在的学校，可就在他准备悄悄潜入实验室时，却还是被管理员发现。眼看管理员就要呼叫安保，他赶紧上前阻止，谁料却失手将管理员撞倒在地，直接命丧当场。慌张至极的山姆也管不了那么多了，赶紧拿上他的门禁卡进入了实验室，接着又立马插上 U 盘将写好的程序导入系统。当程序被系统成功读取的一瞬间，整个世界也发生了天翻地覆的改变。先是山姆发现停车场内的车子消失得无影无踪，再一眨眼时，他就莫名地坐在了公交车上。在他接到妻子察觉到异常后的求救电话时，公交车上的老人就突然变得像卡了 bug 一样，一帧一帧地缓缓没入了车底。他接着转向身后，又看到一对情侣的脑袋甚至融合在了一起。山姆被这诡异的一幕吓懵了，可慌忙跑下车的他就发现白天瞬间变成了黑夜，接着在他一眨眼的功夫又变回了白天。在他朝着家里狂奔时，周围树木的颜色也在发生着改变，天空之上还悄无声息地出现了两颗巨大的星球，似乎整个世界都已经到了崩溃的边缘。等到山姆好不容易跑回了家，可下一秒他却又重复了一次进门的场景。看着屋内不断闪烁跳针的一切，山姆唯一能做的也只有紧紧地将家人拥抱在了怀里。妻子却在这时又突然一把将他推开，伴随着痛苦的尖叫声，他的脸部瞬间变成了像素模样，好在下一秒就恢复了正常。山姆也随即将他再次拉进了怀里。等到天空中的两颗星球发生碰撞后，整个世界也就此陷入到了无边黑暗。就这样不知道过了多久，当一行行复杂的代码闪过时，宇宙再一次发生了爆炸，宇宙内的一切也随着程序的生成迅速演化，直到万物开始生长，直到人类开始演变。眨眼之间，地球就完成了它46亿年的宿命轮回，最后时间停留在了山姆一家人去海滩的那一天。所有的一切都没有任何改变，女儿依旧想要去海边捡贝壳，妻子依旧提醒她站在他们能够看得到的地方，但山姆这次却多说了一句话。Leave George with us. 正是这句话让女儿的悲剧不再重演，而这也正是山姆重启世界的原因。